为别人导演绝美的爱情故事，自己的心就跟玻璃渣似的。该死的莫连城。伤心的泪水，孤山的眼睛，胆小的模样，最热的心肠，对我胸肌的热情。这是100个你让我心动的理由。我看看还有什么。以前确实是我不够浪漫，我保证从今往后我不会再让你羡慕别人的爱情。看在你喜欢让我摸你胸肌的份上，那我就原谅你吧。不过你也有错怪我的时候。刚刚原谅你，你又来劲。好了好了，你最喜欢哪一个？我最喜欢有花花的那个。青丝百转，丝丝缠乱，又不知只一段锦绣纹饰，比连理双指难寄托这相思不变的真心。从第一次皇上因为平权之事罚你之时，我就知道我要做那个唯一可以保护你的人。我也知道你一直都是我的程程，不管变成什么样，我都可以接受。